今天要跟大家讨论的是蛋蛋。啊，这么直接啊？因为好多人爱吃蛋呐、啊。哦，吃蛋非比蛋。哎、哦欸，你想到哪里去了？你知道吗？根据统计，有平均一个人一年大概吃掉280颗蛋。哦。所以算一算，全台湾人哦，一年可以吃掉的是65亿颗的蛋哦。有这么多吗？对啊，商机真的很大。哦，我们常常想说要做什么生意商机比较大哈，哎、欸，没想到一颗蛋的商机无限哈。对。但是为什么蛋这么重要？为什么每天一定要吃它一颗呢？哎、欸，我们先找一个蛋蛋专家，应该说是达人呐、啊，好不好？爱吃蛋的玉林哥，哎呦，哎，真的，我最高纪录，嘿，一次吃15颗蛋，哇，天哪！但是不是因为我肚子饿，是因为我玩游戏输了。感觉是什么？我脑海里面浮现出10年前的画面。哎呦，10年前那时候我在制作节目，然后那个何玉文也是玩游戏玩输了，那他那一次的处罚要喝几颗蛋呢？嗯，21颗。哇，你们以前就玩那么狠了，对，然后21颗喝下去以后呢？那当然啦，你知道艺人嘛，就是敬业嘛，喝完哎不错不错不错啊，然后回家晚上肚子咕噜咕噜叫，一定的，他越来越觉得不对劲，去看医生啊，就挂号，医生说他怎么啦，哪里不舒服啊，医生我喝了21颗蛋，然后医生就啊为什么要这样呢？医生请你打给沈玉玲。那你15颗喝完又怎样？容光焕发。人家就挂急诊，你就容光焕发。我跟你讲啦，肚子会咕噜咕噜叫没有错啦，可是你说有什么伤害倒是不至于啦，反而好像第二天醒来的时候觉得精神更加饱满。真的吗？你觉得有撞到吗？但是你会一个礼拜不吃蛋是真的，吓到了。一个礼拜就是远远看到蛋，就跟看到凶神恶煞一样。但是各种的蛋哦，我相信爱吃蛋的朋友，你看，你想说为什么不能吃多呢？对不对？我们年轻力壮或是点点点的。在我们现场准备了很多不同的蛋，你看生鸡蛋、皮蛋、哦咸鸭蛋、铁蛋啊，不同的鹌鹑蛋、卤蛋、茶叶蛋，什么蛋我们通通都有。所以呢，像我们这么多的蛋呢，如果说一天一颗蛋呢，会不会有问题？先来看一下，蛋蛋也有危机吗？第一个问题就是胆固醇会不会太高了呢？好，圈差各一半。对，就跟年纪有关系吧。就是如果说你年轻的话，像这样子这么年轻，对不对？那基本代谢一天吃21颗也无所谓。是，太 over 了。就是我觉得说一天一颗应该是 OK 的，可是如果说可能到了某一个年纪，像银发族，或许我觉得可能新陈代谢比较慢的话，一天一颗可能太多了，太多了，对不对？你现在一个礼拜吃几颗？我一个礼拜其实我天天都有吃到一颗，可是我不吃蛋黄。我觉得不至于啦，我认为一天起码摄取2颗都还 OK。哦，你现在的年纪，你一天吃2颗？现在营养专家都告诉我们，胆固醇不是都是坏的，有好有坏。对对对。那据我所知，蛋应该是属于好的胆固醇。有。对呀。哦。那雅雅应该吃更多咯，她比你年轻多了。对，但是很奇怪，她只吃蛋黄，她不吃蛋白。哦。所以我们每次买茶叶蛋呢。哇塞。我们每次买茶叶蛋，就是我把外面的蛋白吃掉，然后剩下那一颗再喂它吃，这样子。这每个游戏真的坏了，配的刚刚好，对，前生一对。然后吃完以后，还有两个人，淡淡的幸福。好了，淡淡的幸福啦，也 OK 啦，这样过的日子比较好过。对，起码到现在他身体健康啊，对不对？对啊，像我个人觉得，跟 Julie 姐的想法蛮接近的，就是说要看年纪。可是我觉得一天一颗应该不至于胆固醇过高啦。你看你前面这么多蛋，就算我们尽量避掉也很难。然后你点个苦瓜，可能里面有咸蛋。然后你点个什么像现在也有很多人用地瓜叶去煮那个煮皮蛋，就是他们很棒，会入菜，甚至你早上一个法国吐司，他又抹了蛋汁。所以你可以晚上吃火锅，开胃了，沙茶酱里面又搅一颗蛋，对，是不是？然后所以呢，我觉得很难避免。那你看很难避免的状态下，有很多老人家他可能不是刻意去吃去避，可他一定有吃到一颗蛋，对，可是身体也很好。这倒是。不过呢，其实说你说我们自己本人也是会很喜欢吃蛋，可是我们就会很担心胆固醇过高，不敢吃多。觉得要适量。对呀，所以它的营养到底是怎么回事哦？跟胆固醇的关联性，来营养师帮我们解说一下。其实这个分两个地方讲。一天一颗蛋，如果是一般成年人没有任何的一些疾病的话，一天一颗是非常好的，因为蛋的营养价值是很高的。第二个讲到胆固醇的部分，因为大家都会把蛋等同于胆固醇这件事情画上等号，那其实我们体内的胆固醇，我们自己内生性自己会合成的占80%，那从饮食里面来吃到的是占20%，所以当饮食里面胆固醇摄取比较多的时候，身体就会达到一个平衡机制，
子身体制造就会比较少。嗯，那当你饮食里面摄取比较少胆固醇，身体就会制造比较多。嗯，那照道理说这样子是平衡的，就不会胆固醇过高的问题。对，可是有可能是你饮食里面吃到太多含胆固醇的东西。但是其实我这张表要提醒大家哈，其实因为这个是以100克为一个基准。对，那你看第一个是蛋黄的部分。对，蛋黄呢100克它的升胆固醇指数如果是越高的指数，对，这边是有个饱和脂肪酸跟胆固醇跟升胆固醇指数，这差别是什么？那它是有一个计算公式的啦，就是说今天如果你看了一个蛋黄，你就要考虑到不只是它的胆固醇，还要考虑到里面的饱和脂肪酸，所以要考虑到这两点。那这两点经由公式的换算之后，会产生一个叫做升胆固醇指数。所以真正我们要在意的是这一个，对，没错。所以你要看这一看最右边这个升胆固醇指数这一排。那如果你的升胆固醇指数越高的，代表你可能会造成你体内胆固醇增加。好，那我们就来看蛋黄哦，看蛋黄是几乎90，你看它算很高，对不对？对。但是它这边有一个陷阱，就是它是以100克来看，对。那蛋黄一颗大概15克左右而已，所以其实对，所以它其实是6克的量，所以你等于是所谓的蛋黄升胆固醇指数大概只有10几而已，那比较风险比较大的，对。所以其实要告诉你，其实胆固醇不是在蛋黄里面特别的多，而是在你看哦，里面有一些，比如说像是培根，像是牛腩。像这种100克大概就是2块而已，2块里面它的升胆固醇指数就到达21点多，18点多。所以其实我们会像我们在病人在那喂教过程里面，我们发现他胆固醇过高，我们问他的饮食习惯，几乎都不是吃蛋引起的，都是他吃了很多的红肉。红肉里面呢，他除了你看他这个牛腩跟培根啊，他的胆固醇里面，他其实他的饱和脂肪酸是很高的。那饱和脂肪酸高，加上他本身食材里面的胆固醇高，计算出来的结果升胆固醇指数就会很高。是，所以你其实你回想一下，有时候不是鸡蛋引起的，是你吃了太多的肉。大家怕胆固醇最怕的就是你看虾子、蛤啊、蛤嘛，你看都是在下面嘛。这反而是对，对啊，对啊，不要被误，对，不要误导，说哎呦，以前都很怕吃虾子啊、螃蟹啊，就会胆固醇。尤其吃虾头的时候，那个心里面的不安。对，那个虾头真的高。还是你吃肉，雅雅吃头，蛋黄也给他。这个还有一个地方没有出来，我要补充一下。刚才营养师有提到，为什么很多这样病人他控制不了？有一个就是我们现在比较风险更高的，就是那些奶精、奶精粉。哦，那反式他没有列出来。其实奶精跟奶精粉的这个升胆固醇指数，我看过报表，它比鸡蛋一个全蛋还要高，大概在32到34。哦，所以你那奶精粉泡咖啡或泡奶茶，比你吃蛋的升胆固醇还要高。所以我们喝一杯咖啡搞不好就是比吃蛋那个胆固醇还多。而且像这种小朋友爱吃的，像为什么小朋友有心血管疾病哈，甚至于年纪越来越下降。对，其实里面很多的这边都写到，比如说像猪油啦、棕榈油啦、精致的棕榈油，这个饱和脂肪酸都很高。那你可以看这个公式，你会发现很奥妙的地方哦。你看饱和脂肪这一栏，比如说你看到第四个棕榈油，棕榈油你会发现它的胆固醇是零，对不对？这个时候你看它饱和脂肪只有47.85，可是它升胆固醇指数就有48.33哦。它跟它之间的关系是它有几公克就把它乘以1.01哦，所以它的贡献度是一克就贡献1.01哦。可是你来看看这个第一个蛋黄的部分好了，你看哦，它胆固醇有到1602哦，对，可是它升胆固醇指数只有90，因为胆固醇的贡献度只有多少？只有0.05，对，所以100才有5。这个是一就有1.01，所以你要看的是饱和脂肪这一栏多的才是可怕的。我们这样早餐哦，就觉得年纪大了哈，就给搞回去美而美啊什么，就跟他讲说，哎，我要一个培根，可是不要加蛋，然后要加进去，就搞了半天。应该听到我呀，不要加蛋，不要培根，不要起司，对不对？对对对，不要加蛋就好了。不要加蛋。那营养师。像我们从这个表，我们大概知道说，蛋其实我们有给它一些冤枉的成分在哦，胆固醇没那么可怕。对，但是你说吃蛋到底对我们的好处在哪里？对，第一个你要记得就是蛋主要是补充蛋白质的部分，而且它的蛋白质我们就在讲优质的蛋白质，大家不是一直在讲优质蛋白质是什么？蛋就是其中一个蛋白。对，如果你今天是水煮蛋，它是非常优质的蛋白质。蛋黄它有营养价值，它里面有卵磷脂的部分，卵磷脂是我们在做一些神经传递的时候必须的一个营养素，所以呢，基本上蛋
黄的话，它可以帮助我们，就是说以前有研究啦，发现就是说有记忆力比较不好的，其实适量的软磷脂它是可以帮助我们提高记忆力的。那除了蛋黄里面有，大豆里面也有啦，所以其实你在吃这个蛋黄的时候，我们只是建议一整颗蛋，因为很少人会把像你们这样把它分开吃的，应该都是一起吃的，所以成年人一颗 一天一颗是没有特别的。那一颗 OK， 那两颗三颗 OK 吗？看你有没有胆固醇或是三酸甘油脂过高的问题。如果是有这个问题，我们蛋黄，蛋黄是一个礼拜是两颗蛋黄，但是蛋白我要重申一下，蛋白是没有胆固醇的，蛋白没有胆固醇，那蛋白就是很优质的蛋白质，所以你可以把它当成，你就想象成跟肉其实是一样的，它跟肉是同样的。刚刚讲到成年嘛，像小孩我知道非常喜欢吃蛋，那它的分量在哪边？像我的女儿或朋友的小孩，他说一餐可以吃到三颗，哎，荷包蛋，那他有没有一个限制啊？像我的女儿或朋友的小孩，他说一餐可以吃到三颗，哎，荷包蛋，那他有没有一个限制啊？小孩其实以青春期来看的话，我们一天大概一到两颗都是 OK 的，一到两颗的蛋。其实怎么吃蛋或吃蛋多不多，真的跟你的族群还有你的身体状况是大有相关的。因为他们之前曾经去做研究，他就发现说，以青少年族群来讲啊，他们去分析饮食中到底有没有吃鸡蛋这件事啊，完全跟他们的血脂肪血压什么都没有关系，所以等于说你这个青少年族群其实你只要不要太离谱，过了一天三颗四颗就真的太多，其实它对你的身体就是没有影响的，你就是适量吃。可是他们发现很妙，在成年这一群呢，他就发现哦，他们去比两群人，一群是他那个一周吃不到一颗鸡蛋，就几乎不吃鸡蛋，哎呦，这胆固醇循环。一群呢是他每天吃一到一甚至一个以上，就两个比较就是说，哎，我们不是最担心胆固醇是担心什么？不是胆固醇高而已嘛，是担心有什么心脏病啊、冠心病，对不对？就他比较这两个族群的人，说实在，反而是一周吃不到一颗鸡蛋的那些人啊，他冠心病发生的风险还高一些些。所以你以为说，哎，对啊，所以重点来的，他可能就是因为他虽然没吃鸡蛋，但他吃的根本就是其他东西啊，他的蛋白质来源是其他更可怕的东西。所以他们就觉得说，其实成年人来讲，就刚才说，你就把它当作一个蛋白质来源，你一天不要超过一颗，其实把它来替代红肉，我包着你冠心病的几率应该是要降低，不是会变高。对，但是问题是蛋的种类很多，你看我们桌上有什么皮蛋啊，咸鸭蛋啊，然后铁蛋啊，但各式各样的蛋，它的营养成分是不是有不同呢？那或者是是不是存在一些问题啊？像皮蛋哦，哎，不知道是去年还是前年，那个外国不是评定为最恶心食品的第一枚，外国人，那台湾人这个皮蛋是算是食材界的万金油，对啊，万金油，什么东西加皮蛋都变好吃，哎，真的也是，我吃过宫保皮蛋，哎呦，皮蛋加豆腐搅在一起，亲像什么？你们怎样？安稳头去敲掉刷，两卡架你要哇，这绝配，哇，这皮绝配，这皮非常好，但是皮蛋哦，之前我们卫生单位也都会抽检，对。其实它之前早期了哈，现在因为发明了这个无铅皮蛋，那这个几率会比较低，但还是有可能发生。因为皮蛋怎么做哈？其实皮蛋就是用一个很强碱的碱水，加一点茶，用一些比较茶熬一点那个茶，比较烈的茶汤，对，加一点香料，还有早期都会用所谓的氧化铅，甚至有一些硫酸铜，现在还有吗？现在还是有可能有这样，所以他们就用这样子所谓的碱液去浸泡这个鸭蛋，只要泡大概2-3个礼拜，2-3个礼拜大概就成型，就变这样子了，就变这样，差不多。所以那你就会发现，之前可能验过铜会可能有超标的，对，铅可能有超标的，好。那另外一个，其实大家都不知道，它是比较碱的，以口感来讲，其实是太砍筋那种砍筋了，碱性比较高的，所以有时候对消化系统比较不消化不良的人，如果你吃比较多，其实吃皮蛋跟吃把那个水煮蛋，它会比较不舒服。那但是一颗鸡蛋呢，跟鹌鹑蛋比起来，它体积差很多。也就是那是不是它的胆固醇是不是就少了？可能比如说1/6，所以我一天是不是可以吃6颗鹌鹑蛋来抵一颗鸡蛋？如果要换算的话啦，大概是5-6颗的鹌鹑蛋的蛋白质等于是鸡蛋一颗的蛋白质，所以你刚刚有蒙对了，就是6颗。可是以胆固醇来讲的话，鹌鹑蛋的胆固醇又比较多，所以我们会建议就是以一颗鸡蛋来做一个建议摄取这样子。那其他的呢？各种这种加工啊，做的煮的烹饪方式不一样的蛋，它的营养成分都就是不会流失吗？都一样吗？其实有一个观念，就是当你煮的越久，
煮的越久，或是加到一些，比如说像一些加碱的东西进去的话，比如说像是加碱皮蛋、碱皮蛋，然后卤蛋，然后还有就是有一些是卤蛋，或是炸的鹌鹑蛋，有没有？炸的对，煮那个佛跳墙都蛮要炸的。对，那几乎就是吃口感啊，那营养价值就非常的低，因为蛋白质变性之后，它进到我们体内吸收率就会降低，所以最好的蛋，其实坦白讲，如果妈妈他们要我建议，最好的蛋就是水煮蛋。国外也发现，刚才我们讲的烹调方法还是会影响到蛋白质的吸收，对，所以还有跟胆固醇的关系，对，所以他说你用蒸的，用水煮的，你一天吃一颗到两颗，可能胆固醇都是还可以控制得很好。但是如果你是那种煎蛋，我发现很多老人家喜欢，哇，还煎恰恰，酱油跟蛋蕊，哇，哦，都烘蛋哦，烘蛋也是啊，所以绝对不要把它煎到焦黄，你煎到焦黄，你对胆固醇的影响反而是更大。血蛋是不是也很可怕？坦白讲，真的蛋白质你真的煮越久，它就是变性，它就不好吸收了，所以基本上吃进来几乎没有什么太大营养，就跟我们一般的尝试烤肉烤焦掉的那个是不适合吃的，好，那个时候有对身体健康有风险。最近那个国民健康署啊，他们就公布了一份就是所谓怎么样相对于儿童是不健康的食物的指标嘛，其中有一个就是包括钠的判断，他要怎么判断呢？这里教大家这个为什么这个不适合你们家儿童吃哦。你要看他就是如果一大卡的热量里面有超过一毫克的钠，他就认为这个盐分太高钠了，对儿童来讲。所以你看他这一包热量，他标的一份是230大卡，对不对？可是他钠就有352毫克。所以他热量230大卡，一卡有大概1.5，他最多只能230毫克的钠。他如果超过230，就表示那不适合你们家儿童吃的钠。可以这样看啊，对，所以是这样判断。吃多了会怎样？第一个，他以后重口味会养成，所以他会越吃越咸。然后现在已经认为说钠，第一个钠对你的血管，它会促进血管收缩，所以有时候钾贼为什么有高血压或者肾脏容易病变，就因为它其实他们认为它甚至一种血管的轻微的毒素，所以不要吃那么多钠。还有高钠，它虽然也必要，但是不要吃太多。对，还有高钠，小孩子都长不高啊。哎呦，钙的流失比较多哦，是哦，吃太咸了，难怪那个纳豆就是纳吃太多，对啊，它会叫做纳豆，这也可以想到，好，水很饱，我们在量的上面，大家这样子就比较了解了。